才没断播吗？刚才没断掉直播，刚才断掉了。我不吃饭，我回家。我不吃，我明天得走，没跟他们吃饭。我不吃。我他妈断播了是吧？啊，我不跟他们吃，我回家。我要收拾收拾东西，明天去那个，明天溜了，明天去宁那个哪儿了？那个宁波了。我必不可能吃宵夜，我吃他妈宵夜白练了。明天不是明天前一天，哎，我也不知道。有谁去啊？我知道的啊，我知道的粉丝告诉我的是那个有那个齐思钧，有那个郭文涛，其他的我就不知道了。盲猜一首火树肯定去，火树就没有不去的时候。其他人就不知道了，还有谁我就不知道了。不知道谁去谁不去我都不知道，因为粉丝告诉我的，因为粉丝能查他们那个订没订票，订票肯定都去。对，我那个明天去，后天明天去，后天路，大后天回，那就是周五回来。不知道李斯常不常住，我估计他不会常住吧，他也就来玩玩，他也不会老来的。李斯也不会老来啊，他来一次差不多了吧，他之后估计也没有什么时间来，他又不是那个靠这个为生的，他自己也有别人的事儿。他出来，他跟次次出来，那个孩子就在家里老人带，那孩子有孩子压力很大的啊，有了孩子之后不就没有真没办法出去玩了。11号车还行。反水圈圈下周来啊，反水圈圈说的是下周来，因为他们那个这周那个，11是玩的还行，11号没有想象中那么不会玩，就是他是会玩的，11号玩的不错，11、12都还可以。你看十二号说出来那个话，其实也是一看就是会玩，就不是没有，就是不会说一点基础都没有，还可以吧，就还可以。下周还有新玩家呢，下周现在还没定呢，现在那个到时候会那个，到时候会弄。蒲一星那个会来。就是如果聊好了是能来的，蒲一星聊好了可以来的，聊不好就懵了。对，但是蒲一星我可能想最后一期看看能不能叫来吧，其实之前叫好像没什么必要。蒲一星还能去高赖呢，就比如说那个我们要都去高赖玩的话，蒲一星没准还能去，因为他只要他虽然是那个签 B 站的，但是这种活动什么的他应该能参加吧。那你们肯定给他刷到他的新的那个。你们肯定是给他刷到那个。高赖我之前是大可能不去，但是他们现在为了让我去，说有可能这次让小象承办。就是节目组的那个监制不就是那个就是执行那个团队，如果要是给小象的话我可能就要去了。看情况吧，
如果这次小项不是执行的话，我可能就不去吧，不一定。反正今天跟我说的消息是，今天跟我说的消息是那个小项要去那个执行。要是小项执行的话，我就肯定得去。那不是小项执行，我就不去了。看吧，不一定。我不吃小龙虾，我回家了呀！我不吃，我回家了。到时候看看吧，到时候看看。我不去吃宵夜。啊，我不去吃宵夜，他们去吃了，我不去吃。嗯，你们可以有新的牌子。李锦不来吧？李锦现在不是不玩狼人杀了吗？他自己都不玩狼人杀，他来什么？哎呀，没有必要梦回 PK， 没什么意思，梦没有必要什么梦回不回，没什么意思，没啥意思。不去啊，不去吃饭，我自律，我不吃也不喝，我过了晚上六点钟我就不吃东西。因为如果我晚上跟他们去吃宵夜，我下午的健身就他妈白健身。所以我也不去。哎，我不是要瘦，我他妈要身体好，我这身体不太那个，我要身体好一点，我有那个脂肪肝，我得练下去，我得练下去，主要健康一点，健康最重要，你也不会不是为了瘦。真不是为了瘦，就健康一点就好了，要不然会很那个。我也没瘦很多呀，我连瘦了十斤都不到，还是得瘦。嗯，明天要去，明天下午晚上到。晚上到了那边没事儿做，就晚上到了那边就是得搞个那个，明天到了之后，拨拨电脑啊什么，不是拨拨户外什么的。然后我不吃小龙虾，吃什么小龙虾？不吃，哎，没有什么可吃的。哦，对，我本来问的那个导演能不能那个后天早上再去。他们说不行，明天必须去。我说那我就明天去呗。卢卡斯封我不是很正常吗？卢卡斯他妈多厉害啊，他妈皇帝封我不是整个的。哦，对，华山论剑贴吧是他妈喷我的人挺多的。我那个之前还看了一眼华山论剑贴吧，那个华山论剑贴吧，那个之前不是说华山论剑有人作弊嘛，然后不是实锤了嘛，然后我就去看看热闹，结果你妈，我一看那个贴吧里面全是喷我的，说你妈，说他妈那个华山论剑抓到那个通身份的，不是那个那什么空中密码了，说他妈我当年也是空中密码，操他妈，气死老子了。不过我觉得那些人有病。
就是他们那些人的三观感觉很有病。我看了看，包括他们那个华山论剑那些吧主什么的，感觉他们那个说出那个话都是脑子不太好，因为他们大概的意思就是在埋怨龙哥，他们那个意思就是说。他们那个意思就是说，就是华山论剑有作弊的了，然后就要埋怨龙哥没管理好，我觉得就特别不讲道理。但是你如果真的是觉得这个赛事不好，那你觉得这个赛事经不好，你就不要看，你又要看，你说是不是贱？对吧？你不能说奥运会有人服用兴奋剂，你去骂那个奥运会干嘛？对不对？就你妈离谱。然后他们说那个京城大师赛是剧本杀，我看了给我他妈我笑死。他们说那个京城大师赛确实是发牌，然后说那个京城大师赛是剧本杀，然后说那个说都是一切都安排好的剧本，就是什么那个，对，说京城剧本杀，可他妈逗。但是也挺有意思的。就是，但是我觉得挺好的，因为你看这些人虽然脑子不太好，但是他们起码还关注着狼人杀。其实他们能关注华山论剑都是好的，因为如果哪天斗鱼的那个华山论剑没了，就比如说龙哥那个华山论剑不办了没了，那虎牙可能觉得你大师赛有没有也无所谓，虎牙会这么想。但是人家斗鱼戳这个华山论剑，虎牙很难不动京城大师赛。所以我其实。就是虽然说那个就是从节目上这两个节目它不是一类，但我肯定还是支持龙哥的，对吧？你他妈他们都去喷龙哥，我就不知道有什么。我觉得那龙哥要不弄华山论剑的话，那不就他们就都没得玩了吗？对不对？但我跟王宝宝不是这么说的。我跟王宝宝说，王宝宝，你现在参加京城大师赛，你就得站边我京城大师赛，你就得帮我去干那个华山论剑去，你妈，你得站边。王宝宝问我是不是真的，我说是真的。然后王宝宝问我都是小象的节目，说你这样合适吗？然后我就给王宝宝讲，这个节目在小象里边一定要内卷，就是我们有京城大师赛，没华山论剑，没有。华山论剑就有就反正就哎反正那个意思吧。然后王宝宝那天又开直播了，我操，往死里弄，妈弄！我今天还跟龙哥说呢，那个这一次如果高赖是小象弄的话，小象承办的话，我还跟龙哥说，那到时候高赖也可以给华山论剑名额呀，一块玩呗，对不对？那你们看。一块玩，不能，就大家都一起有竞争才有收益。我告诉你们，这任何东西，你肯定是又有百事可乐，又有可口可乐才好。如果有一天只剩下可口可乐了，也就那样了，知道吗？看小象能不能竞标到吧，小象现在在竞标呢。小象要是竞标到了我就去，小象竞标不到我就不去，哎，就这么点事儿。看竞标，小象要能够竞标到我就去了，竞标不到我就不去了。给不给我钱无所谓啊，钱这就不是钱的问题了。就是看，谢谢阿莫的续费，谢谢阿莫的续费。然后现在的情况就是，我如果哇，谢谢阿莫的海洋之心，我天哪，谢谢阿莫的海洋之心，哎呀，你怎么这么客气？你看看你这事儿闹的，谢谢。那个，对我反现在的情况，反正我要是去高赖的话，刘晓松就去。我要是不去，刘晓松就不去。然后如果我和刘晓松都去的话，蒲熠星可能会去。如果我跟刘晓松不去的话，蒲熠星一定不去。然后我要是去的话，囚徒就去。我要是不去的话，囚徒可能也不去。然后这个事儿就他妈变成，就感觉在别人眼里是我带头不去的，但我确实
这事儿跟我没关系，我只是自己不想去，我从来没有说过不让他们去，但他们自己不去，那也跟我没关系。飞行可以，可以，就是如果可能的话可以去，如果到位的话。可以去，可飞行虽然说去了那个敌台，但是节目高赖是个节目嘛，对吧？蒲熠星是什么身份？你们不要忘了，蒲熠星不单是个主播，蒲熠星是你妈大明星，你妈蒲熠星大明星身为艺人，他参加活动掐个钱，那不是很正常吗？蒲熠星的职业又不是像我，你看我他妈自己就是个主播，我有敌台的活动我就去不了，他妈蒲熠星不怕这个。啊，蒲熠星现在这么火也不靠直播，蒲熠星一个月就播二十个小时的人，他在乎这个吗？人家是艺人，你懂不懂？你们怎么都不懂？每个人有属性的，我是100%主播，蒲熠星是20%主播，那蒲熠星能惯这毛病？蒲熠星想去哪儿就去哪儿，懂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对，蒲熠星一个月就播几十个小时。刘晓松也他妈是100%主播，你们想什么呢？大叔，那停一会儿。嗯，停。我不是明星，我不是明星，我可不是明星，我是明星助理。我是明星助理，我妈是齐思钧助理，明天还得接她一块儿去机场呢。我助理，我助理。助理，助理，唐九洲火了，真的假的呀？那我去接唐九洲了，不管齐思钧，真的假的？你们好好说唐，唐九洲真火了，但是唐九洲去不去录我都不知道呀。出道了，那我就不知道了，那等他火了再说吧。刘昊然火不是？刘昊然好像现在没有以前那么火了吧？但好像还是挺火的。特复杂吗？真的假的？怎么看你们弹幕说的？你们弹幕说的那么那个？真的假的呀？特别复杂。真的假的？哎，人家火不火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呢？是真的，人家火不火跟我们又没有什么关系，我们他妈不是，感觉没啥关系。你说蒲熠星要火了，可能还跟我有点关系。蒲熠星你妈火了还能有点关系？什么齐思钧火了，这些人。啊，刘晓松火了也可以，不，但我们他妈这个主播呀，就很难有人家那么火，你知道吧？我们主播就是不会有人家那么火。嗯，还带我火呢，我这么过两年我就退休了，到时候真的我准备过两年就退休了呢，就不干了。因为最近天天感觉那个礼物也没有多少，人气也不高，录个密室坑唧坑唧累了半天，直播人气也没变高，不干了，不干了，退休了，当什么主不干了，不干了，歇了吧，歇了吧，什么玩意儿。
找班上是不可能，我可不他妈不可能上班，我就天天在家待着。哎，你们知道一个工作巨牛逼吗？你们知道一个工作巨赚钱吗？我最近研究一个新工作，你们肯定不知道，我还在那考虑，不行我就干那个去。一个特别牛逼的工作，不是，你们知道蓝色？你们有人去过北京的蓝色港湾吗？有人去过没有？北京的蓝色港湾。你们知不知道那个北京蓝色港湾那块儿一个音乐喷泉？感谢 ATLESHSO 什么什么什么的火锅啊，谢谢。知道那儿一个音乐喷泉吗？我就去那儿上班去。他那个蓝港那个音乐喷泉旁边有一个小火车，有一个那个玩具小火车，一共有六节车厢，一个孩子在一个车厢里边，一趟是35块钱，两个孩子一节车厢就是70，他有六节，六节的话一趟就420，他开两圈一共也就6分钟，一个小时可以开10趟，也一个小时等于说你能纯挣4200，你一天干个10小时，你就一天就能挣4万多，一天4万，一个月就120万，你就直接月入100万了。我还你妈当主播，我就开小火车去。真的，这还不是旺季，你等个什么五一？哎呀，那天五一我都惊了，他妈4个孩子挤一车厢里，四个孩子挤一车厢，30块钱一位，120一个车厢，6个车厢，简直都不敢想，太牛逼了，真的。真赚钱，2圈，就2圈。就我这实力，我还他妈租火车，我直接买，我买一个12节的车厢，真他妈赚钱，是真的很赚钱，那个东西真赚钱，真的。反正哪天你们要不看我直播，人气低了，我就溜了，我就去他妈开火车去了，好吧？真的，反正我就开火车去了。不行，24节不行，我测算过，24节你甩不开那个车的那个，你有个弯儿应该是过不去，24节不行，不行，24节太长了。我走了啊，我那个回家了啊，那个溜溜球了，大家拜拜啊，明天见，明天出差了啊，走了，那差不多了啊，我又不跟你们评了。拜拜啊，拜拜，早点休息吧啊，拜拜。